苦其不也朝其妙攘其无父无君无法妻为非作歹有天兵秀得大手接佛礼邪风一死也就起。那只不测起火起歹戏，那黄毛年初再回击，凶犯不死好得意，复兴后死却成谜。小施主来此的目的老衲多少猜到几许，心急吃不着热面皮，暂且助你一臂之力。小心上路，再落得一身窟窿可没人救。正好我有一丹方被水里的小蛙吞了，你莫忙走，帮帮小神。哎呀，亏不了你。人罚地，地罚天，天罚道，道罚自然。走。这等凡品，呵呵，赏你便是。往后你便可去土地庙自行炼制。小神还要寻丹炉，先走一步。儿啊，你说的这些个苦楚，做爹的怎会不知？可大王一日不出谷底，你我就得再熬一日，熬住了才有活命。前些天小子们又去探了道场，气味比往前更臭，那满地的骨头渣子，不像人，不像牛羊，却跟咱们一般大小。这天杀的毛团，日后大王知道了，定饶不了他。小生小生，你这瓜皮，复兴大事还得从长计议，只是可怜你那兄弟。什么味道？居然是只两脚羊，这鬼地方也有鲜肉送上门。普天之下，夫子君臣纲纪伦常规矩天理，哪个说了才算，哪个放任不管。你瞧那鼠辈当家人情，可怎么就落得个子王赴汤死不寒。Ha ha ha!
不可代天。儿啊，你爹没了，到你立功赎罪的时候了。孽畜，是那猴子，我是你。赶紧回去下崽儿，下回再算迟了，耽搁了大王练功的进度了。老子亲自把你的傻儿子洗干净送下去。你老瓜怂没来，你这拐子脸的小和尚哪儿冒出来的？管他娘的，老子先尝两口。九天即时缺物力，大手铁棚造虎旗，强盗姐姐慌不必，时候是你不是你。小施主筋骨清奇，正相应着铜头铁臂。甭急甭急，
哎呀，好灵，好灵啊！亏得我一直存着，算是找着正主了。我是幽默巧秋，方便法门鬼界村。旁人以为西海我做到旁门不容了。是你啊，这的妖怪被你赶跑了。为寻着刁叔偷来的丹炉，差点把命送了。老哥给的金片为何在你那里？身手不痛快，如此甚好，与咱同赴古国如何？今人不见古时月，今月曾经照古人。你看，黄金之国也好，落日之国也罢，都已不复存在。传说这里的茫茫沙海之中，曾蛰伏着一只上古巨虫。这巨虫平日里沉睡地底，无踪可寻，一旦醒了便会钻出来吞噬人畜。偏偏它外壳坚若磐石，寻常刀斧弓弩难以穿透，往来商旅不敢靠近，周边小国更是苦不堪言。适逢一只黄毛雕鼠下界途经此地，感应到那巨虫身上似有无上佛力，于是施法镇住巨虫，收为己用。小国国王大喜，将鼠妖奉为护国神圣，更为他建庙塑像，世代供奉。鼠妖徒修炼方便，干脆留了下来。后来鼠妖神功出城，掳走了唐僧，与孙悟空激战于黄风岭，一时风沙蔽日，日月无光。那鼠妖的神风着实厉害，若非灵吉菩萨出手，怕是真经难取。只是没了鼠妖所镇，古国自是难逃覆灭的劫数。而原本水秀山清的黄风岭，也变成了今天这般模样。从哪儿来，回哪儿去？再往前，小命不保。吾乃黄风大王部下的前路先锋，今奉大王严命，再山巡逻。这沙海之中有只妖怪，祸害百姓，我家不识祈祷，拿你这凡夫给大王做干酒。Thank you.
你这手更真凶，看来有大神通，在下斗胆求高人出手，助我大王降妖。我家道虎先锋败了，想必你有几分神通，那妖怪身上不知有何法宝与我相克，三昧神锋都不能伤他分毫，要引那妖怪出来需要用擂鼓之法，我擂响大鼓引出巨虫，若你愿前去待时机一到夺了他的法宝，我便能施法降服此妖。之法本是这天尽头的百姓为抵御太阳西沉入海的海沸之声而发明，海水沸腾声音之大可以震杀城中小儿，擂鼓之法解了此难，却又引来了妖怪，他有法宝护身，我无可奈何，你既有胆来，恳请助我一臂之力。现在夺了他的宝物，满城百姓感谢不尽。
传书，就有腥风血雨。我逃不掉，你也逃不掉。心法，我大圣根器，还有师父的脑袋，就为在这黄风谷底一时快活。小施主，老衲乃是小须弥山之主，法号灵吉，也是这蜀药的看管之人。大圣陨后，六根不灭，散落到了世间。这贼鼠私下寻得其中一根，因自身修为有限，难以炼化，于是生了歹心。我不慎中了他暗算，连头颅也被他一并割去，做了存放根器、修炼邪法的容器，连带黄风岭再次生灵涂炭，我之罪也。此番重回大道，全赖施主智勇无双。这世上应只有施主一人有资格保全此物，来吧，替我收好它。
杀，烈日当下凉，这就一怪来报仇。人也，兽也，佛也，妖也，众生自有根器，持优劣为次第，可乱来不得。你说对吗，孙悟空？你风沙里走了这一遭，可曾寻到天尽头的古国？又可曾撞上虎鲳坠崖，石头打架？只怕你聋了耳，又乱了心，越是贪图完满，越是搜不干净。鼠与虎都一样，没天命又不认命。小猴子，你听，那风里传来的都是求而不得的声音。